的就只要逆性的就会就疼。没事，你真逗着，那真想跟他过日子的话了，那都是那还不当他媳妇儿？你琢磨着，我跟你说，他这俩肯定知不到他现在这种状况，知道了你琢磨着不让他改干啥干啥行不行？不让他干啥干啥玩意儿？我说，中，好嘞，回来的时候给我打电话吧。好嘞，谁呀、啊？总统。说谁欠钱不给啊？说那刘斌。刘斌又是谁呀、啊？那个都是网友们都认识的，都是我跟那个他跟着那个嫂子他老公干的，听着。哪个嫂子？那，开矿的。哎，老公，你说现在这人心里是变态的，你说欠着人家钱不还，然后在外边给小，你说说养个女的，然后回来了，然后买房狠的，拿着接着钱的，咋想的？多变态呀，心里，要不我都睡不着觉，现在呢。好的，
哎，这玩意儿去了。你起来怎么了？弄弄耳朵。嗯，不叫你起，那你起吧。啊？怎么？弄好呀、啊，明天吧。好、啊、像明天说那个说按质量就行了，就按质量提。啊。哦，我问你一下事儿哈。好好好。长时间不修哈，你们这个死皮啊，也挺多的。